简洁往往会让艺术作品更具有生命力和力量。今天讲一个范例，是300多年前法国作曲家拉莫写的一部对他童年在普罗旺斯生活的一段回忆。作者只用了2个音作为一个简单的音乐动机来发展的，跟我一起来听听看。他使用了有切分的结构，勾勒出了小鸟很轻盈、很活泼的音乐形象，这很像我们中国画里的写意画，对吧？短短一笔勾勒一个形象。接下来我们看看它怎么变形。戴上一个帽子，再给它穿上一双鞋，再加上一点首饰，组合起来。那再运用一种手段，就是非常常用的重复。第一句话出现了，第二句话，哎，不是西咪了，这时候变成了，仍然是切分结构，但是呢，往上提了半度。刚才这个小鸟在说悄悄话啊，在交流啊，哎，这时候两人呢从低的数值飞到了高的数值，这10个2小节的音乐对话就出现了，而且有了层次感，对吧？接下来他继续，西咪，重复变形，把西咪中间进行下去，出现一个特殊的句子。这个句子呢，它没有西咪，对吧？梆梆，不是在这个音乐动机里面，但这个句子直接提升了这个作品的深度。为什么这么说呢？它运用一系列的8度下行，这种和声连接是具有警示性的。那么在描写小鸟，就不仅仅是简单的描写，而是有一种警示作用，或者是有小老鹰，或者有狩猎者对鸟类产生这种生命的威胁，它有一个预警作用。大家来听听看，这个和声非常妙。其实在流行歌曲当中也会常常出现这种和声连接，所以拉莫运用这个方法是非常前卫和大胆的。那这个句子也起到了承上启下的作用，因为它要连接到第2段。我们来看看第2段发生了什么。好像换了一种色彩，在这里我们由小调变成了大调。音乐在换了调性之后，就相当于在美术作品当中或者在摄影作品当中换了一个光线，换了一种色彩，换了一种色调。哎，小调变成大调了，这种感觉就不一样了。接下来呢，拉莫运用了一种方法，他给左手2个声部，一个高一个低，高的低的，梆梆，这是高的，又到低的，啦滴梆梆啦哒嘟嘟，哎，2个 dialogue 的感觉，对吧？如果加上右手的声部，听起来就丰富了很多。
最后出现，是不是感觉这个鸟好像突然变多了，角色多了起来？然后结束，终止式西咪仍然落在它的这个音乐动机上，而且落在它的主调上。哇啦，这就是这个作品的简单的分析。如果你学会了站在作曲家的角度，就会对音乐理解得更加的深刻。接下来我来把这个作品完整的弹奏一遍。